快收，快收！几大号了？没到。至少不是干鬼。他们是看一下这边，等一下，这个就不要照了。这个当然要照啊，你就只有这个命而已啊。你讲什么？录影了，录影了。什么东西？然后收短，好了，上来，放线。啊，有开啦！出爽了！要把杆子点直上大头。干么？哎，好香啊！对啊，干么？哎，詹姆斯，赶快这台下了，你看到吗？你讲重点是赶快下。哎，好香啊，待会。哦，你的小心你的线，把线进来，他的线在你外面。等一下。耐心。你们两个，他在底下。换了。剪啊，手剪。哎呀，不然两条线会累掉啊。哎，你过不了，你过来啊。手架到底，哎，不架啊，架到底挂起来。手卷，多一点。大大，那个直接上来就好了。再卷，一直卷。把杆子往下。哎。啊！到了。到。哦。他那一条应该是。黑黑的。等一下，让我倒过。看大的太贵。哇，一样。出车祸。还有人要咖啡的话，等一下，等那个喝完杯子再换。不要耍。啊？不要耍。哇！我快没线了啦！我快没线了啦！干，怎样？你要带3000来玩？没线。搞错啊！上紧一点啊！上到最底了啊！完了，这样一格一格上。对吧？加线杯啊！断了。看这边。为什么？你发生什么事？好像手太紧了。手动你看着。其实不是，不要那么干的话，也是可以做到安全的生日。不好意思，到这边。耶！
还有机会，还有机会啊！不要急，不要急，不要急。要到一个。